老天爷，俺爷，俺亲爷，你给俺河南下场雨中不中？玉米地旱死完了，浇2水的都旱死完了。你瞅瞅啊，去年3水浇3水，到最后还是淹死啊！今年想咋着叫俺老百姓咋活我知道，认真生活的人总是百般滋味，也知道成年人的世界会在瞬间崩溃。我们都在平凡的人生真的不如意，辛辛苦苦的努力。我不太想让我们家小孩上大学了，我甚至连高中都不太想让他上。也不是我疯了，而是现在教育被卷的已经太变态太离谱了。每天早上叫他起床的时候，觉得自己特别残忍，真的卷不过这帮人。我都觉得我们都开始变得不正常了，一年花10几万去培养出来一个孩子，天天补课，毕业以后每个月工资3、5千，还得随时失业，这正常吗？现在的学生毕业以后高不成低不就，工作岗位少，就业压力大，连独立生活说实话都费劲。当然我很愿意孩子啃老啊，可是他自己不会觉得迷茫吗？我现在就觉得有的时候吧，给孩子培养个一技之长，哪怕他去学个针灸推拿按摩，我觉得也行啊，好歹这是个生存技能，是不是？我都不知道他现在读了一堆我也不知道有没有用的书，再把他逼出个好歹有点什么精神上的毛病来，我划不划算？3600元育儿金背后的万亿谋局，国家撒钱要帮你养娃，这到底意味着什么？从养娃账单里看到了哪些国运密码？就在昨天，一个看似平淡无奇的政策，却在朋友圈里掀起了惊涛骇浪。国家宣布给3岁以下的孩子每年发放3600元，评论区瞬间炸开了。当然，任何事物出现，它必然也会带出2种对立的评价和态度。有人觉得这是及时雨，有人觉得平均到每个月恐怕还不够买2罐奶粉的钱。但你真的以为国家只是单纯的为了帮你分担奶粉钱这么简单吗？就这3600块钱的背后，它可藏着一盘关乎了14亿人命运的大棋。先给大家看一组触目惊心的数据。2017年，中国迎来了1765万新生儿，彼时产房是人声鼎沸的。2024年呢，这个数字就跌到了954万，产科这个热闹非凡的地方也变得门可罗雀了。短短7年的时间，新生儿人口就拦腰式的下跌。如果按照这个速度，20年后中国的新一代的新生儿可能没有现在一个省多。这就意味着，当我们垂垂老矣的时候，恐怕想找一个年轻的护工都是奢望。生育问题和养娃问题，它背后隐藏的其实是一场没有硝烟的人口保卫战。表面来看，全国平均养个娃要48.5万，那北上广深更是动辄要超过100万的，一年就3600块钱，确实有点杯水车薪。所以3600块钱的核心和深意，它从来不是金额，而是态度。过去30年，养娃是你自己的事情，现在国家表明态度，从袖手旁观到挺身而出，这是一个根本性的转变。那更深一个层次，当然也是为了化解当下的人口结构危机。你要知道，当下中国工厂最头疼的是什么？不是订单，而是招工。富士康开出月薪8000块钱，包吃包住，依然一工难求。而放在20年前，800块钱就有人为此挤破了头。因为当下18岁到35岁的劳动力正在以每年100万的速度减少。再看养老金的这本账，现在是3个年轻人在养一个老人，勉强维持平衡。到了2050年，那可能就是1个年轻人在养1个老人。这就意味着你现在交的养老金70%可能补贴都补贴到了当下的退休者的口袋里。等你老了，那请问谁来养你呢？当然有人说可以靠积蓄啊，30年前的万元户放在今天你连个车位都买不起，这就是通胀的威力。有人当然也说可以靠房产，人口负增长的城市房子卖给谁？日本就是个前车之鉴。要知道老龄化严重的地方房子白送都没人要，这就是国家为什么如此之急迫，不是心疼你养娃辛苦，而是整个社会的运转逻辑，它必须推陈出新，它必须重塑未来。所以3600育儿补贴的背后是什么？客观上它某种意义上是在推动整个文明的存续。正如黑格尔历史哲学所揭示的，人类在不断通过制度的设计、技术的治理来寻求理性原则和人文温度的平衡和持续。那么这里大家一定会产生一个巨大的问号，就是光发钱它管用吗？我们不妨来借鉴一下他山之石。法国作为欧洲生育率的优等生，稳定维持在 1.8 以上，秘诀到底在哪里？从怀孕到18岁，政府的补贴总金额是超过20万欧的。我在法国的那个年代，很多留学生都是很期待嫁给法国人的，因为你生3个孩子，各种补贴加在一起，你就可以直接躺平了。但是这里面更高明的制度设计是男性的陪产假从14天延长到了28天，结果导致法国女性的就业率和生育率双高，打破了鱼与熊掌不能兼得的魔咒。反观韩国，堪称为是反面教材的集大成者，政府的补贴额度是我们的10倍，生育率却始终在全球垫底，仅有 0.75%。那症结到底在哪里呢？首先第一个，首尔的房价居高不下，首尔房价的收入比已经占世界的第一了，而高中日均学习要学
学习16个小时。财阀的垄断更像是个巨大的囚笼，整个社会陷入到了恶性竞争的泥潭之中，困兽之斗，给再多钱也改变不了一个出生即受罪的社会共识。所以上面两种截然不同的结果给我们的启示是，真金白银固然重要，但是如果不改变生育的大环境，钱也不过是一张空头支票。所以这次呢，也不是单兵突进，而是组合式的齐发。比如说免费的学前教育已经提上了日程，这一招这也是直指要害。过去家长为了优质的教育资源不惜重金去买学区房，一旦教育资源均等化之后，那么天价的学区房的逻辑也就瞬间瓦解了。3娃的家庭呢，现在购房首付也降到了 15%， 更是釜底抽薪之举。整个社会的发展模式在尝试进行一次改头换面。最妙的还是男性15天的陪产假，别小看这半个月，这半个月很有可能会重塑家庭分工。当爸爸也要半夜起来冲奶粉换尿布的时候，丧偶式的育儿才真正成为历史。所以你看，这不是简单的假期，而是性别平等化的制度化落地。那所有的政策只有一个核心，就是根本性的让认知发生转变，生育从过去的个体负担转变成整个社会的责任。3600块钱看似确实不多，但它标志着国家开始愿意为生育买单，这是质的飞跃。我们再看看地方的各种尝试，湖北天门2娃家庭补贴 9.63 万元，3娃 16.51 万元，结果立竿见影，出生率直接增长到 17%。而四川攀枝花每个月补贴500块钱，连续发放了3年，人口增长率也由负转正。其实说了这么多，也是在证明年轻人不是不想生，而是不敢生。当压力被分担，生育自然也就会被释放。在整个后现代的语境里，生育日益被解构为非理性行为，而当国家愿意以真金白银投入的时候，其实也在宣告对于生命原始冲动的捍卫。正如阿尔贝加所言，生育是对荒谬最彻底的反噬。那当然更深层次的目的还是为了观念进行重塑。为什么现在年轻人恐婚恐育？因为在他们眼中，生娃就等同于是人生枷锁。而当整个社会愿意为家庭托底的时候，当生育不再是独木桥，很有可能成为阳关道的时候，今年3600，明年可能是6000，后年可能是1万，数字不是关键，趋势才是。不像当年我们推行9年义务教育也是循序渐进的，这盘棋真正的深意是在于重构社会契约。过去是养儿防老的私人契约，而未来是国家兜底的公共契约。随着亲力亲为养老的方式推下历史舞台，那么社会养老体系也要提上日程，完整的社会养老体系和对生育观的转变，人口困境才有望突破。3600块钱他买不来一个孩子，但他能买来一种可能，让徘徊者看到希望，让观望者敢于尝试，星星之火亦可燎原。当千千万万的家庭愿意因为这份支持而选择迎接新生命的时候，我们看到的就不再是一个3600块钱的故事，而是一个民族对于困境的思考和挣扎。在经济层面，它的确是杯水车薪的，但是它的符号意义远超过它的金额，它标志着政策成为了存在困境当中的意义锚点，让育龄群体在一个生育率的时代重新获得了被社会认可的安全感和可能性。那么这场万亿谋局终将回答的是人类的一个终极命题：文明的延续究竟是集体的理性设计，还是生命的自由绽放呢？或许答案就藏在那句古老的箴言里：孩子是穿越永恒向未来的箭矢，弓箭震颤，它既需要国家的托举，更依赖于血骨共鸣。2025年所有人都要小心了。未来几年不是群魔乱舞，就是鸡飞狗跳，尤其是25年、26年、27年。这3年注定是一个大清算年，多年的积蓄、资源被少数人控制，财富分配的不均等等很多人想不到的大事情都会集中性的爆发接踵而来。没错这个时代将进入末法时代，这将是一个杀气很重的时代。经济的快速发展和繁荣，人变得物质、贪欲、享受，一切向前看。笑贫不向娼，经济发展的突然停滞，让很多人背负沉重的债务，面临有史以来最大的生活考验，催生了灰色甚至黑色经济的泛滥。在利益的驱使下，各行各业甚至执法领域都有人在疯狂的追逐个人利益，不顾他人的生死，手段极端，令人震惊，已经到了无法无天的地步。所以说现在是世风日下，道德沦丧，男女羞耻之心越来越缺失，淫欲泛滥，男女对立，甚至三观错乱，变得没有灵魂和信仰。仁义道德呢，更是被抛在脑后，整个社会变得越来越麻木不仁，没有原则和底线，人人都敢铤而走险，做任何事情，敢吃任何东西，对自然和生命的毫无敬畏，反而将无知当作时尚，社会呢一片混乱，群魔乱舞，乌烟瘴气。与此同时面对大规模的这个自然灾害，地球似乎开始对人类进行了反噬。近几年频繁极端的高温、台风，像是前一段时间的冰雹，甚至前几天发生的海啸、倒灌等自然灾害现象频发，就是一种信号。
令人遗憾的是许多人对于未来越来越多的生活灾难漠不关心，尽管灾难造成了巨大的伤亡，依然未引起这种足够的重视。但大自然面前人类显得是如此的渺小和无力。人类的肆意妄为和伤害自然，最终引来了上天的震怒。所以说在未来几年，岁月静好，来日方长这样的生活将是一种奢望。可人呢，一生又有多少人能活明白呢？其实慢和静才是让自己变强的根本。老话讲事缓则圆，人缓则安，语迟则贵，心静则富，定能生慧，静以修心。农村小院田园生活，养花种菜，这或许才是真正的心理治愈。事实上你接纳什么，什么就会凭空消失。相反呢，如果你对抗什么，什么它就会存在。路遥先生曾经在《平凡的世界》一书中写过这么一句话：每一个人的一生都会有一个觉醒期，但觉醒的早与晚却决定了一个人的命运。人生最可悲的是，无论怎么喊他都不能惊醒。在这个世界中，没有什么比叫醒自己更困难的事情。在成人的世界中很多人的心里都藏着一方净土，那就是自己的故乡。飞一次乡下，咱们不亚于看一次心理医生的效果。我们从今一生都在奋不顾身的追求爱，追求自由，追求快乐。原来一开始这些我们都以本自足，只是随着我们年龄的增长，随着时间的流逝，这些都渐行渐远。包括我们童年的记忆，以及曾经满身的这种烟火气息。事实上乡村田园生活胜过我们一生所游历的所有的风景。这也是很多人到了老年都希望回到老家，回到乡村生活的原因吧。在未来几年将会很艰难，经济发展停滞，挣钱将会比以前艰难100倍，资源的争夺将会更加的残酷。可很多人的欲望还没有改过来，这将会让很多人痛不欲生，甚至很多人走向极端。在未来生活最舒服的一种状态，其实并不复杂也不难，那就是人静物简心安，知足常乐心乐。